猪大肠。买的时候就说特别辣，我确实是，啊，不拉丝儿啊。适合拿苹果解解腻。真的是没有办法做到他们吃的那么快，量力而行吧。只是分享，并不是大胃王啊。这都快把我给香拽了，腻懵了。这洋葱和大蒜确实能解腻，而且吃肉吃蒜更香。昨天有人评论说我，还给我发私信说我吃东西，要不然就是太温柔了，不符合吃播；要不就是你太不文雅了，怎么样。你都没事闲的哦，没事管好自己得了，好像你自己比别人强多少似的。我就这样啊，喜欢你就看，不喜欢你就走呗。没事闲出屁来了都，是不是精神病？谁也做不到任何人都喜欢，对吧？所以做好自己就行了。事儿的一切。